我是一个鉴黄师，每天拥有不同的身份，而我的职业就是帮不同的人测试对象，以此来赚取报酬。看来就是这个小黑了，没想到他对象还挺忠诚，连好友都不加。我想这也没有测试的必要了。但有的人对象可就不像那样了。这是让我们对方互觉得对面是朋友，有意思。看来他的对象不太行啊。不过还是得抓住证据，让老板亲眼看见。像这种喜欢沾花惹草的，顺便一试就原形毕露了，可以让老板亲自来看了。当然，为了老板的面子，肯定要让他来甩了正态。这是准备舍弃自己对象，选我这个新来的？早知结果，何必当初呢？毕竟收了报酬，我还是安慰一下他吧。今天居然有个萌新主动找上了我，但高额的报酬谁不心动呢？这确实挺让人生气的。我用了一个什么装扮都没有的破号当作诱饵，根据老板提供的各个平台，果然找到了他。我主动伪装成了要供号的人。那个破号低价也出不去，你现在肯定很心烦吧？果然上线了，我换了一套可爱的装扮，伪装成了一副傻傻的人畜无害的样子。不这样，你怎么能放下警惕呢？在你切号后，我又偷偷跟着你来到同一个房，果然上钩了。像我这样单纯好骗的人设，你肯定会主动接近吧？殊不知，你已经一步步落入我的局。